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呢，我们还是要来做一个关于小熊宝宝的手工。冬天了，小熊宝宝躲在山洞里睡大觉，他要睡上一整个冬天。小朋友们知道为什么吗？对了，冬天呢太漫长了，又那么冷，小熊宝宝呢很难去找到食物。所以在秋天的时候，他们就饱饱的美餐了一顿。这样的话，他们整个一冬天都不用醒来，在山洞里睡大觉就可以啦。这个就是我们说的冬眠，好吧？那我们今天就来做这个手工。我们先准备一下材料吧。我们呢需要两张彩纸，一张呢。彩纸要做山洞，如果你有棕色的彩纸或者灰色的是更好啦。如果没有的话，那随便找一张彩纸就可以。然后另外一张彩纸呢，我们需要棕色的，是做小熊。我没有棕色的彩纸，那我就找了一个棕色的小袋子，我们在上面画小熊。我们呢还需要一盒纸巾。一会儿呢，要用纸巾做山洞外面的积雪。当然啦，我们还需要一支彩笔，棕色的彩笔，剪刀，还有胶水。好啦，小朋友们，你们都准备好了吗？我们一起开始啦。先拿一张纸做你的山洞，我们要把这张彩纸横着拿起来，然后。从中间对折，这个呢就相当于一个山洞。看看我们对折起来，就可以把它放在桌子上。这座大山呢，我们需要给它开一个山洞，所以呢，我们要来做一个小门。就在这里画一个小门，然后呢，把这个小门给它剪开，这样呢，你就可以打开山洞的小门啦，是这样子的。现在呢，我们来做小熊，我们呢，在棕色的纸上呢，画一。只小小的睡觉的熊，那我们怎么画呢？我先画了一个椭圆形，是它的头，又画了一个大一些的椭圆形，在它头的下面，是它的身体，然后又画了一个小圈儿，像它的胳膊压在它的身底下一样，然后呢？我们需要画它的耳朵，两边的耳朵，也是两个圆圆的，在它的头两边，两个圆圆的耳朵。然后这个是一个睡觉的小熊，所以它的眼睛呢是眯眯的。我们来画两个。睡觉的眼睛，眯起来的眼睛，然后是他的大嘴和鼻子。他嘴这边呢，可以画一个圆圆的圈儿，然后他的鼻子是这样，一个睡着了的小熊就画好啦。好，那我们把这个小熊拿剪刀剪下来吧。剪刀把一个睡着了的小熊剪下来了。然后呢，刚才我们做的山洞，那山洞有一个开口，那我们把这个小熊呢贴在这个山洞口的后面。打开这个纸，看，小熊就贴在这个后面。
它的头呢，它的脸是朝着刚才那个开口的方向，所以是贴的时候是在里面是反着的。贴好了，我们的小熊可以看到，在山洞里睡大觉呢。现在呢，我们要做山洞外面皑皑的白雪。我们刚才说了，我们需要一个纸巾盒。如果有小朋友们在家里有棉球的话，可以把这个山洞的正面都贴上小棉球。如果没有呢，那就用纸巾。我们可以用纸巾，我们把纸巾呢给它撕成一小块一小块的，这样，小朋友们也非常喜欢撕着玩儿，这样也可以练习小朋友的小手指的灵活度。好，那我们撕成了一片小片小片的，那我们就把它们都粘到我们的山洞前。一个好办法呢，就是先把这个整张纸都涂上胶水先。把整张纸都涂上了胶水，然后把那些刚才撕好的纸巾一片一片粘在你的山洞上。粘好了，在一片白雪皑皑的山洞里，小熊在睡着大觉。小朋友们，你们的小熊做好了吗？好，那今天我们的手工就到这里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